之前一段时间，我一边懒着，一边也在大脑里酝酿着，点滴的思想和情绪慢慢的汇聚成溪流，渐有奔腾之势了。但它需要找一个合适的出口，才能进入大江大河，否则只会毒死在山间沟壑里。所以，所谓懒的时光，其实也是在等待。终于让我等到了。前几天，一位年轻的女命主找我测算，写了命书给她，聊了几句闲天。女命主说：“泽海老师，我几乎把你的视频都看过一遍了，觉得有一种感觉，就是像阴天里的一片海，海是深的，有东西，但天是阴的。”我说：“你确定不是晴天的一片海，是阴天？”她说：“对，是阴天。”我说 ：“No， 那大概是因为我比较喜欢鲁迅，文字里不自觉间模仿了他的阴郁深沉的气质。”她说：“不，鲁迅的文字虽然也是阴沉，但是你能感受到他的热情，跟火一样。你这个不是，你这个没有热情。”我说：“那我知道了。这位姑娘可谓是慧心兰志，聪明敏锐。虽然之后没有再跟她聊一句天，但是她这个比喻句实在是太形象，太到位了。阴天里的一片海，这句子让我终身难忘。我很清楚这个感觉的来源，它就是宿命论。”在结束了与他的对话之后，我放下手里的事情，坐在椅子上，认真回顾了这些年的预测经历。犹记得在起初写命理文章的时候，我的行文都是偏阳光的，对人都是鼓励的居多。到了后来，随着算的越来越多，我的行文就偏阴柔了，对人是打击的居多。我觉得这其中的转变，就是宿命论对我精神世界的侵占。老实说，作为一个搞命理的，要是不信宿命论，这门学问就没法研究下去了。人本质是一团五行之气，气聚而成质，气是本相，质是外相。气的流动，并不是气的想法，而是外力的作用。一句话，人生天地间是不由自主的。最是人间留不住，朱颜辞镜花辞树。当你衰老的时候，任何保养手法都没用。许多30-40岁号称驻颜有术的女人，多年以来在护肤上花了许多金钱和精力，但她们只在同龄人不爱保养的人面前有优势，一旦站在18岁妙龄女的面前，就立马显出老态。当花要落的时候，谁也没法把它粘在树上，只能看着它迅速枯萎，因为这时气要散了，气散了，质就没了，一切就要消亡了。自然的力量岂可违逆？所以命运的主人从来都不是我们自己，而是自然。宿命论中心点也从未站在人类的角度上，它对人和其他生物一视同仁。所谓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就是这个意思。由此我们得出宿命论的2点本质：一切都是不由自主的，它要衰老就势必衰老；没有什么是永恒的，花开虽然美好，但也就那一段时间，不开花的时间更长。这2点都违背了人们对美好事物的追求，但唯有它们与世长存。长期以来，人们唯一能自主的，不是你想怎么活就能怎么活，而是想怎么死就能怎么死。唯一永恒的，是那不含任何情感和道德判断的时间，它永远向前流逝，带走一切。每一个渴望永久爱情的少男少女，都会在几年后失去大部分信心。每一个认为只要努力就能走上人生巅峰的，都会在受到几次打击之后垂头丧气，幸存者极为寥寥。这些现实使我们一旦想起，就顿时觉得人生无趣。有时候我们甚至想自欺欺人一下，聊以安慰自己。因此我也觉得宿命论是有毒的，因为它太令人绝望了。它犹如清晨彤云密布的天空，寒夜里不期而至的冷雨，总是在让人失意的时候更加失意。而人类长达几千年的文明史，一直在跟它做斗争，跟时间和死亡做斗争，最终在这绝望的苦寒之地里，开出璀璨的文明之花。所以玄学这门学科只能当个小小的手电筒，而不能作为人类前进的灯塔。但是只要你无法解释为何刘邦10几年里从一个无所事事的亭长变为一个帝国的开创者，只要你无法解释马云这种并不算极为出众的学生一跃成为全中国最出众的商人，
只要出身门第、个人努力等所有现实条件并不能完整解释一个人对发展轨迹的时候，命运之学就一定会有一席之地，并且会一直存在下去。社会和命运的残酷是不待我言就须自明的。倘若你并没有什么体会，那么我很羡慕你，说明生活从来没有为难过你。我祝愿你能一直这么下去。虽然我们都知道这不可能，人生不如意事十有八九，这句话恐怕是针对所有人的。既然命运弄人，我们就必须思索自身与命运的关系，用来调整与命运相持的心态，以获得内心的平静。二，我曾经不止一次地说过，万事万物都有其自身的局限性，也都有自身的用处，大材大用，小材小用，量才为用。一辆车子，发动机固然很重要，但是车胎上的螺丝也很重要，否则跑着跑着，轮子掉了，车也得出事。所以各司其职，找准自己的位置，干好自己该做的事，才是我们的人生意义。倘若螺丝钉看着发动机轰鸣作响，风光得意，便日夜愿望，心生不平，甚至于不想当螺丝钉了，想去取代发动机的位置，那么接下来他的命运就必然是一场悲剧。命理学往大了说是测天之术，往小了说就是量才之句。借助它，我们可以知道自己到底是什么样的材料，适合做什么样的事情，而非盲目的听从流俗人之言，做自己不擅长也不喜欢的事。许多人不管选啥都茫然，做啥都不开心，就是因为不懂自己到底是啥材料，此生究竟要去干点啥。而命理学的主要作用就是帮人确定这些事。它看似冷酷无情，上来就先定你的格局，指出你一生的有限高度，给你看似无限可能的人生设置了一个天花板，让你觉得憋气、失落、心灰意冷。但事实上它并不残酷，残酷的是社会的真相。命理只是接近了真相而已，你的人生也并非拥有无限可能，那更多的是茫然不知所措罢了。它更像是浩渺烟波里的一个航向标，使你的人生航船真正有了方向，或者说开始寻找方向。当你找到方向，做了自己喜欢和擅长的事情以后，你才真正有了自己可以掌控的小天地。这个小天地便是你的人生格局，这个格局足够安放你自己，让你舒适一生。即便生活有些困苦，你的精神也必然是满足的，不会如他人那般怨气丛生。当你真的找到它，你发现它就不再是天花板，而是一个避风的港湾。当然，这不是想找到就能找到的，找到之前你处处碰壁，找到之后你如鱼得水。每个人在未找到自己的人生意义之前，都应该像荒原上的开拓者一样，具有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的精神，因为这是你的人生，不是别人的。抱怨和哭诉没有任何用处，要有忍受孤独的耐力，要有自食伤口的勇气。基于此种理念，我的行文变得越来越冷静，因为我发现怜悯和吹捧并不能解决问题，客观道出事实才是当行之事。一个不适合创业的人，我一定劝他不要创业，因为不想他死在高筑的债台之上。我更希望他能尽快找到属于自己的格局，过上自己的人生。因此，在过去这些年的测算生涯里，我主要研究的就是人的格局，细节我是不做研究的。因为很多人，你给他定格，他都觉得受限制了，好像把他关在了笼子里。那要是再弄点细节，更像是给他套上了枷锁了。大部分人并没有那个能力去自检。倘若人生已经艰难，那我不想再给任何人丝毫压力。给你讲格局大小，也是为了你更从容自在，使你像小鱼游在鱼缸里一样，虽然四处有墙，但只要会转弯，还是很舒服的。切莫把它当笼子。所以，如果说我以前的视频给了你压抑的感觉，使你觉得人生无光，犹如阴天下的一片海，那么我希望你看到这里的时候，能够驱散一下阴霾。因为我并非是完全的宿命论，我一直强调的是，人要活在自己的格局里，并且要活得从容自在。如果你执意突破，喜欢撞得头破血流，
我敬你是一位勇士，并且期待你能创造奇迹。虽然在我的认知里，这很难实现，但是人类文明是螺旋上升的，个人的命运也并非一成不变。计划生育之后，生孩子的事就算不准了；酒驾入刑之后，出车祸的就减少了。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人类对抗命运的成果。宿命论是我们快速了解生存真相的理论，命理学是我们掌握命运走向的工具。人类是万物之灵，其他万物应该有悖于我，而不是我被其他东西困住。人受命运控制，而能觉察到命运，这是一种觉醒，而不是沉迷。所以每一位算命的朋友都需要明白，这是工具，而不是目的。